喉咙这里总是不舒服，总是咳咳痒痒的，快来给这里刮灸一下。用扁灸罐点燃专用的艾柱，盖上盖子，然后就可以开始了。先刮喉咙正中央的位置，连续刮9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然后再刮左侧，刮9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最后刮右侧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大家刮的时候要稍稍用力，如果出痧了也没关系，等痧退了再重复做，连续做3次。刮完脖子这里，还要刮一下脚窝，方法也是一样，用扁灸罐对着脚窝刮3分钟，左右都要做。刮的时候稍稍用力，不用强行出痧。如果出痧了，等痧退了再重复做，刮3分钟。